因地前兼水牛戏伫5月21号、27号、27号的3天公告停止。随着疫情的变化，兼水农会日前嘛做出决定，自6月初一开始到6月14号进行第二届停止，避免疫情的扩散。最近的这个疫情的状况好像状况又严峻起来，所以我们非常的谨慎这个部分，很担心这个部分，所以我们还是在今天做了决定，我们继续把牛墟的这个部分做5次的休市的一个公告，包括6月1号、6月4号、6月7号，还有6月11跟6月14号，这样5次，在也就是在我们的中央这个公布的6月14号以前，端午节以前，我们做一个牛墟休市的一个公告内容。另外，针对着有确诊者来过牛墟，盐水农会是表示讲，5月份有对牛墟进行3次消毒，请附近的居民安心，未来卖看状况来安排消毒的工作。牛墟的这个清洁的部分哦，其实我们在5月份的时候也做了3次性的一个消毒的工作，所以附近的里民可以放心哦，我们有做相关的消毒的工作。那未来呢，我们也会不定期的视状况来进行相关的消毒的工作。那我们会配合我们环保局这边我们当地的盐水清洁队来做相关的工作的一个管理。盐水农会总干事邱子轩表示，公告停止了后，一定会对摊商造成影响，但是目前也是要以防疫为重，希望疫情赶紧过去了后，民众会当阁倒来支持盐水牛墟。南投新闻王立德盐水采访报道。